大家好，又来给你们科普了，但这期视频不太一样。今天给大家说几点冷暖，公司一般不会主动告诉你的暖炉选择注意事项，看懂了赶紧收藏。一、暖炉可以选择不同 stage， 暖气炉可选择 single stage、double stage 或者 modulating 这几种不同的 stage， 不仅功能不同，更重要的是燃烧效率也不同。二、选择暖炉前一定要了解全面，切不可只考虑价格和牌子，还要考虑到安装使用是否简单方便，以及后期的维护保养的频率和价格等因素，以免留下隐患。三、没有更好的，只有更合适的。暖炉跟空调一样，有功率不同，选择时要根据房屋面积来选择暖炉的功率大小，这样才能在节能省电的同时还达到制暖效果。四、安装暖炉时要注意房子的烟囱是否经过改造，因为如果烟囱经过后期改造，会影响暖炉的使用效果。如果有，建议找专业师傅了解清楚。五、该换还是该修？如果暖炉使用年限已经超过10到15年，建议更换。如果系统效率低至60%，建议更换高效暖炉。如果是一些小问题，可以找专业师傅检修。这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了。如果有其他问题的小伙伴，欢迎随时提问。